咳嗽超过2周，不只是感冒，恐是结核病。你咳嗽已经超过2周了吗？小心，这可能不是感冒，而是会传染的病。很多人以为咳嗽拖久只是体质差，但其实有一种疾病会悄悄找上你，结核病。今天这支影片带你快速了解粗体沟沟什么情况要警觉，粗体沟沟谁是高风险族群，粗体沟沟以及如何预防。结核病是一种空气传染病，当患者咳嗽、讲话时，细菌会随空气传播，但重点是它是可以治愈的。只要早期发现加规律治疗，大多数人都能完全康复。如果你有以下症状，一定要注意：咳嗽超过2周，咳血或有痰，发烧、夜间盗汗，不明原因疲倦，出现2项以上，建议尽快就医检查。更需要注意的是，潜伏结核感染。粗体沟沟体内有结核菌，粗体沟沟没症状，粗体沟沟不会传染，但一生中有5%到10%几率会发病。所以很多人是在完全没感觉的状况下，慢慢变成真正的结核病患者。有一位女性，咳嗽3个月才就医，结果确诊肺结核。更重要的是，她的家人检查后发现，孩子已经是潜伏感染，幸好及早治疗，最后全家都恢复健康。这就是早筛检的关键。以下族群要特别小心：粗体沟沟与患者密切接触者，粗体沟沟免疫力较差的人，粗体沟沟长期疲劳、压力大族群，这些人政府有提供公费筛检与治疗。预防结核病，你可以这样做：粗体沟沟咳嗽超过2周立刻检查，粗体沟沟配合医师完成疗程，粗体沟沟不要自行停药。早期发现等于保护自己家，保护家人。别让小咳嗽变成大问题。如果你或家人咳嗽很久，请一定要去检查。也记得把这支影片分享出去，帮助更多人及早发现，远离结核病。